Siri， 恭喜发财！恭喜你，我要杀死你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鲁比基丘。OK， 今天呢，我要来拍很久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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没有拍的，就是都市传说。对。OK， 今天呢，我要挑战什么都市传说呢？今天呢，我就是要来挑战，不要在半夜三点跟 Siri 说。恭喜发财，对，就是不要跟 Siri 说任何今年新年会说到的话，就是恭喜发财，万事如意，红包拿啦！所以我们今天就是要来拍这个新年的 Siri 都市传说，对。所以今天陪我挑战的还是一样 Kimochi 耶！哎，你在吃什么？OK， 所以今天还是一样小肥猫，就是小猫咪，小猫咪陪我一起挑战小猫猫。OK， 话不多说 ，Let's go。OK， 所以现在我要开始问了啊。Hey Siri， 恭喜发财，虎年快乐！原来收到祝福语，送出祝福同样快乐。Siri， 恭喜发财。很高兴陪你跨入虎年，我希望你新的一年好事连连。目前好像没有发生什么啦。Siri， 虎年快乐！你很丑，听着好像不妙啊。Siri， 恭喜发财，红包拿来滚开吧，臭女人！我这有88。Siri， 恭喜发财，红包哪来哪来去死，吃狗大便。我听说一声祝福能抵万金，我给你四声，诸事顺意，身体健康，时时吉祥，岁岁平安。 OK， 现在目前没有任何发生任何一个东西，你怕吗？你怕吗？怕吗？小肥猫，干 ！Siri， 恭喜发财！新年快乐！很高兴收到来自人类的祝福，与你一起过年的感觉真好。我几时要跟你过年哦？而且我什么人类祝福？你们这种低级的 Siri 讲什么人类祝福？低级吧，没有脑，低级。我没有听明白你的意思，请再说一遍好吗？干嘛要我说一遍？你就是垃圾啊 ，Siri， 垃圾 ！Siri， 恭喜发财，红包哪来？看你跳楼，跳进水里，去死吧你！吃狗大便，我家的猫的狗大便的下面全部给你吃，你去死吧！这样的话，我是不会回应的。坏呀！这么怪懒啊，死八婆！这样的话，我是不会回应的。哇，这么怪懒哦，臭女人！哼，我不知道为什么会给你留下这样的印象，我挺善良的。善良个毛啊 ！OK， 我们再试多几次 ，Let's go 啊！Siri， 恭喜发财！恭喜你，我要杀死你！大家，你们有没有听到？我不要拍了！